下能不能完成这个工作。最近的情况就是，把一些不好的情绪呢，尽可能透过工作把它给压抑掉。压力太大，然后我们也没有疏通的管道，然后就透过工作把一些不好的情绪呢给把它疏解掉，但是那几乎是不可能。你用工作来抒压，那是很笨的方法，一定要再有更好的方法，不然早晚情绪会失控啊。好，这个是我个人的一个见解。那所面对的问题就是如何能够在工作、休闲，然后娱乐之余呢，还有家庭、亲情各方面呢获得平衡。这一阵子的压力大到就是有一点点情绪失控，就是开心不起来了，然后再来就是一些方方面面的问题，有脸书的影响最大，尤其是脸书影响造成的影响最大。我现在是一般的音量而已哈，如果音量再加大，相信它的收音效果会更好。好，拜拜。